下来有请狼队的选手登场。
8.97米，这张图还是有提升空间的。能打。对。但主要是大家的赛车以及前期的起步。对，这张图起步很重要，想要打破的话，起步得上来杀出去再见。他第一关到。
高窟联赛记录非常久的那个成绩。对，所以那个成绩才是真正的最远。看起步，这一次大家都比较熟悉，哎，没杀出来，第一个弯道全碰在一起了。对，但是整个宁青刚才也被挡了一下，等过来之后宁青更好，但是宁青切了一手内挡，也还没有分开，但是这一个快出把宁青给顶开了。Thank you.
个冲刺翼，神想要反超不可能，但是能够非常大的拉近距离，跟一个十分不成问题。但是小翼这个位置确实非常的危险。对，最后甩尾 CWW 是能不能十分明显？看一下吧，看一下最终0.99。2.17，那这一把呢？最终一名。Thank you.
测一下。对，反。